他的性格我感觉就是在狗狗里边吧，性格算是很温顺的，也不叫，也不是那种就是特别烦躁的，就是特别就是易怒的那种狗，性格还是非常好的。刚开始的就是用一些食物引导吧，用一些食物引导它上滑板，然后就是再引导它那个用后腿去蹬这个滑板。它自己会滑了之后呢，就有一种它自己就改产生那种兴趣了，就自己玩了。在我和白岁的开心之余啊，也能给大家带来一些欢笑吧。毕竟现在的年轻人呢，当代社会的人呢，压力也比较大啊。所以说，能在我们开心之余，能给大家带来欢乐和快乐，我觉得就是很好的。白菜其实我不准备再训练了，白菜现在已经三岁了，每天就是这样的日常消耗精力就够用了。如果说再去训练的话，我也怕狗狗的身体受不了，因为毕竟不是说靠这个网络说必须得靠这个狗啊去制造这个热度什么的，我只是为了拍视频就是分享快乐而已。